早餐来一杯豆浆，既营养又美味。如今不少人也喜欢自己磨豆浆，不过磨豆浆也有讲究。这不，浙江杭州一个孩子就因为喝了没煮熟的豆浆，酿成了悲剧。孩子早上急着上学，杭州的王女士把刚煮沸的豆浆让孩子喝完，可孩子到了学校却觉得恶心、呕吐、呼吸困难，紧急送往医院后，因中毒较重，孩子还是不幸死亡。法医认定罪魁祸首就是这杯豆浆。我们常喝的豆浆怎么会成杀人利器呢？小孩是因为进食了一个没有煮熟的豆浆所中毒的。豆浆明明是煮沸了才给孩子喝的，怎么可能没熟呢？没熟的豆浆真的会要人性命吗？为此，记者做了个实验，首先把泡好的黄豆打好，生豆浆的温度在10度左右，接着把豆浆放进锅子煮，结果豆浆被煮的要扑出来时，测出来也不过 92.9 度。你以为这时就可以关火安心喝了吗？可千万别做傻事儿。因为皂袋它在加热到80-90度的时候，它就会产生一种像泡沫一样、像肥皂水一样的一个现状，但是这个时候其实它没有真正的一个煮沸。原来没有煮熟的豆浆含有一种叫皂袋的毒性成分，可能会引起人体溶血，抢救不及时就可能会危及生命。而皂袋在高温煮沸后就会被完全破坏，可豆浆煮到80-90度的时候，皂袋会受热膨胀，产生大量泡沫，这时很多人误以为是煮沸了，其实这只是假沸现象，只有小火加热到接近100度才能真正煮沸。希望网友看到视频动动手指转发出去，让更多人看到，多一人看到就能少一份伤害。转发提醒，感恩感得。如何保护你的家人和孩子远离危险？昨晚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更多内容微信搜索生活内幕，或搜索微信号 VIPTT866。我只是个传说，咱们的世界这